禀报护法大人，终于找到上古神器女娲石了。此时就在天界，只要我们夺得女娲石，就有机会复活沧海帝君了。护法大人，我们随时待命。随时待命。天界杀我帝君，屠我子民，将我摩罗神族。 六界的祸患，而今沧海帝君神魂将归，三万年我等这一刻已经等了三万年了。神君，摩罗族来势汹汹，恐怕。 只有战神亲自出马了。初空为了修复元神，此刻正在闭关。若要让他强行出关，只怕会被反噬。可是如今天界危在旦夕，众生安危皆系于仙君一人，我们不能再等了。 记得就在这儿啊！ 啊本做不过小睡片刻，你便将这天界搞得如此热闹，还真是愚不可及。少废话。 战神，出空贤君。 天降神谕千年以内，沧海复生。沧海生，真的假的？神君，若转明司没有算错，天降神谕，六界恐有大难。 神君，三万年前，初空仙君虽亲手斩杀了那魔头沧海，却也因此损失了一半的元神，还丢失了那一战前后所有的记忆，可谓是代价惨重。此次仙君闭关失败，元神受损，再加上与那景莲一战，恢复越发滞缓。以战神如今的神力，恐怕这千年不过弹指一瞬间。即使如此，这六界灾厄，岂不是近在眼前了？ 何是好啊！诸仙不必担忧，即便那魔头再度复活，本座也有信心将其再次斩杀。既然如此，众仙卿何必如此杞人忧天呢？我仙界有战神出空，何惧那魔头沧海？ 如此，散了吧。出空，三万年了，你用尽了各种办法，可元神还未完全修复，这九九八十一难，唯独没有。 情劫，情缘。本君知你最忌男女情爱之事，但眼下只有这个方法还未尝试。本君已命姻缘阁为你签订情缘，若能渡此情劫，或能帮你修复元神。神君放心，初空不会让六姐出事的。 凶教还是担心你。你可以去晨星台碰碰运气，那是天地灵力最盛之地。仙君偶尔会露宿晨星台，吸纳灵力，修补元神。 姻缘阁的人来陈星台做什么？小仙啊，是来报答仙君救命之恩的。哦，是吗？仙子报答救命之恩的方式还真是有趣啊！啊！刚才仙子就在本座身侧，若非本座阻止，仙子想干什么呀？ 以为你是谁呀？敢在本座身前放肆！啊，仙君饶命，仙君饶命，小仙冤枉啊！小仙不过是看仙君形单影只，孤单寂寞，所以小仙想为仙君做一些力所能及之事，才会想要为仙君签订一份美满的姻缘。至于刚刚为何差点触碰到仙君的神言，是因为小仙觉得仙君有些熟悉，有些久别重逢的感觉。 熟悉。站起来。给本座把头抬起来。终于找到你了。 坚定本座情缘，罔顾天规，亵渎神威。转本座的话，姻缘阁拆了。柴啊！姻缘阁绝对不能毁在我手里。若是完成了神君的交代，立下了功劳，不知能否留姻缘阁一条生路？不管了，拼了！仙君。 姐呀，我本座知道。 红尘井，茫茫六界，你可就找不到我了。跳入故障之中的红尘井，若是落入鬼界、无界，那可是极有可能殒命。你不知道吗？那便是落入无界、鬼界，也不能让你拦截。我，你别动，我可真的要跳了。那你便跳好了。 姐，我突然深思熟虑了一番，我觉得我们之间可能有些误会 <laughs>，我可以解释解释。其实没有。必要。 天犀利，食人间，食人间。嗯、啊，我怎么竟能操控如此软萌可爱的两只小爪？嗯、等等，这难道是我狸姐变成了一只老虎？嗯、啊啊啊，野猪，你？ 出空仙君，<laughs> 出空仙君竟然投成了一只如此良草的野猪！<laughs> 你，<laughs> 哎，出空啊，不是出空，出空仙君，出空仙君，你等等我呀，你等等我，仙君，仙君，你放心，我绝对不会说出去。 你变成一只野猪，野猪，野猪的事的。哼！本座的一世英名，绝不能有失。要消除他的气。 我仙家力竭，仙法尽哎嗯，看来得多拍点马屁，才能留住我这条小命啊。仙君。 回去。先去小心。快来呀！站！大胆，小仙，是不是生怕自己回去以后死的不够惨、啊？哎哎 <呀 S 1> 哎 抽筋了，啊 <noise>，待着别动，本座拉你上来。